极客品牌似乎和它的名字一样啊，骨子里带着一种叛逆和桀骜，以至于极客从来不屑于去把目标瞄准谁。相反呢，极客的每一款产品啊，都是在向传统发起冲击，都是在给传统的标杆松土，然后自己来做标杆。就像我身旁的这一台极客 X， 虽然看上去呢精致小小，但它却重新定义了紧凑级车的顶级豪华。在带你们品鉴这台极客 X 之前呢，先来看看它的价格。一款密版和三款 U 版，一共四款车型，售价区间在18.98万到22.98万元。我相信我如果只是站在这里不介绍，很多人都能够看出来这是一台极客旗下的车型，哪怕并不是套娃的设计啊，但这种看似极简但精细细腻程度极高的设计很具象。融入引擎盖的日行灯以及融入包围线条的大灯，在追求扁平化的同时呢，设计感也极强。日行灯向后延伸出的车身双棱线啊，也让前脸变得更立体且不突兀。车身线条兼具了肌肉感和光影感，这一套20寸的大轮毂啊，居然还是四活塞卡钳，整个侧面看上去就很有一种纯粹感。不过你们有没有感觉少了一点什么？这其实呢是极客的减法思维，减去了四门的门框，减去了后视镜的边框，甚至还能选装把传统门把手也减去，变成一枚隐藏的按键。当然最厉害的是把传统的水切线也给减去了，这样的设计啊，之前只在阿斯顿马丁和路虎揽运上出现过。当然了，顺手还把充电口给隐藏了，这样的话呢，车侧就简洁到了极致，再加上双色车身和黑色的轮眉，对极简主义追求的最高境界也不过如此吧。如果你觉得啊，部件消失数还不够，那么连 B 柱都能带屏幕，还能通过 B 柱上的 TF3D 人脸识别摄像头实现解锁和落锁，那够酷吗？车尾同样是简洁动感啊，加上贯穿式的尾灯设计，甚至有种小钢炮的既视感。不过发光的 Zeekr 标和与车头呼应的凸起造型呢，也印证了这台车是个细节狂魔。极客 X 的内饰同样是极简的风格，只是在这种简约中呢，还增加了很多的精致和巧思。我们由大到小来看一下啊，全皮质覆盖的中控台啊，不仅材质一流，还隐藏了氛围灯，而顶棚的材质居然是大面积的超纤绒，诚意太足了。中间这块14.6英寸的大屏幕呢，从清晰度、流畅度和丰富度三个维度来说呢，都无可挑剔，毕竟是有着8155芯片的加持。副驾呢没有屏幕，不用担心，只需要四指一滑，它就能随心而动。而长按方向盘后的召唤键，它就能立马回心转意。再看方向盘啊，双色双平底，再加上触控按键以及玫瑰金色的 Switch 同款蘑菇头及配件啊，精致又有趣，绝对是一名极客喜欢的造型。还有一个细节啊，仪表和转向柱是一体的，这样无论方向盘调到什么位置都不会有任何的遮挡。除此之外啊，这台极客 X 的拉手和眼镜盒也讲究的像是女性箱包，上方的阅读灯呢也能够冷暖切换，并且无极调整，视线下移啊，按键式的小挂钩，精致真让人爱不释手。紧凑型车日常使用中呢，可能经常会遇到空间不足的问题啊，但是这台紧凑级豪华市场第一台四座版的车型呢，却在空间上给到了你最好的待遇。比如说取消了传统中央扶手，改为可前后电动滑移的智能灵动中挡啊，总行程205毫米，让格子间变平层，彻底的打通受限的空间。智能灵动中挡呢，还集成了三重的控温冰箱，是一台能让人吃冰淇淋的真冰箱。在后排也是同理，可折叠的后排座椅啊，让这台车的空间变得无所不能且充满可能，不论是储物还是安置宠物，可以说都是相当的舒服。舒服，副驾配备的 4D 云端零重力座椅放倒之后呢，更惬意，不论是打开按摩、手机充电还是调节音量，都是动动手指的事儿。而且极客 X 的后备箱常规空间呢就有362升，座椅放倒之后更是达到了1182升，别说寻常的行李箱5个8个随便放啊，你就是想把高尔夫球包、婴儿车和滑雪板都放进去，也只需要拿起来放进去再关上门这三个操作。极客 X 作为一台紧凑型的 SUV 啊，你会对它的动力有所期待吗？由于极客001的关系呢，所以我其实对它还是有些期待的，但是啊，当真正的开过之后，谁家紧凑汽车0/3秒7啊，双电机四驱428匹马力，
这样的三个词是应该出现在一台紧凑型车上的吗？ GKX 的全段加速表现啊，几乎都可以用锋芒毕露来形容，起步快，中段加速快，高速再加速，竟然还有动力储备，这种体验呢已经不是小钢炮可以解释的了。什么 GTI 啊，什么 A35 啊， GKX 用几乎等同于燃油车 V6 发动机的表现啊，都能够分分钟秒杀。当然啊，如果你对自己的驾驶技术信心没有那么足的话呢，可以调到舒适或者是节能模式，这样它会相对的温顺一些。相对底盘感受来讲呢，整体的质感很高级，过滤之后只剩下轻微的路感传来，十分的细腻，偏向于舒适的取向啊，并且呢还使得转弯时对车辆的侧倾抑制得很到位，并且刹车的力度也刚好，再加上是四活塞，整体的效果非常的出色。GKX 这台车呢，虽然定位是紧凑型车啊，但是不论是外观内饰优秀的设计，还是精致考究的细节处理，都完全能够担当得起它顶级豪华的目标和同级标杆的身份。而且更难能可贵的是呢，车里所有看似个性拉满的巧思呢，其实都是站在了用户的角度深度思考的结晶，每一项啊单独拿出来都能独当一面的配置，组合在一起又丝毫没有用力过猛的感觉。这样一台综合表现能给到优的车型，有没有让你眼前一亮呢？